周生辰对于学术的执着不亚于自己对于十一的爱。在飞往不来梅继续自己的研究之后，十一更是难以忍受相思之苦，直接飞去德国，只为了见心上人一面。又听周生辰的大学同学弗兰克说起学生时代一心扑在学术上的周生辰，十一对于这个未婚夫的喜欢简直是更上一层楼。本也是夫妻两人相聚的好事，偏偏又被同家人插了一脚，名义上是去不来梅参加工作，其实究竟是不是对周生辰余情未了，这一点谁都不敢保证。在周文春面前的同家人是冰冷冷的，甚至拒绝怀上丈夫的孩子，可是面对自己倾心已久的周生辰，不惜把自己灌醉也要制造和周生辰在一起的机会。同家人的心思实在是太狡诈，本以为面对送上门的美色根本没有人能够抵抗，可周生辰是个榆木疙瘩不说，现在心里满满装着的还都是十一一个人，即使是使出万般技术都无法让周生辰对自己多看一眼。老天爷仿佛奖励周生辰一般，第二天就看到了飞了一夜的十一来看望自己。小夫妻俩刚喜结连理就要经历异国恋的痛苦，这谁能熬得住？在德国的街头，两人之间的浪漫反而更加升温。除了每天等待周生辰忙完实验，十一也会去大街上买一些东西，知道周生辰对花生过敏就买了干花。男人说不喜欢花都是假的，浪漫永远都是极其重要的东西。可在街头遇到了袭击是周生辰万万没想到的，一群歹徒就在周生辰下车的时候直接击碎了车窗，豪车停在路边引人注目是必然的，只是光天化日之下能干出这种事实在是太危险了。好在周生辰眼疾手快，跑过来一把护住了十一，看到怀中的十一惊慌失措地落下泪，周生辰只觉得心都要疼死了。活了九天立马给十一吹了头发，好生安慰后才发现自己的腿因为跑得急甩出了一大片淤青。不过为了让十一不害怕，能够保护自己的女人，哪怕是摔断自己的一条腿，周生辰都丝毫不在乎。只是苦了十一，跟自己结婚都是经历了千辛万苦，现在远赴千里来找自己，甚至受到了生命的威胁，周生辰忍不住又陷入了沉思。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